里做美丽的梦，想清醒我却抵不过心动。哦，梦里你是无敌的黑洞，我无力抗拒失重。不管以后合不合作，你肯定会说以后有机会还会再合作。没有，答案错了。嗯，只要我不死，他还没退休，我们还是会合作。冷风凛凛吹到天边，进了我耳根，夏天都会听不见声音。日子匆匆走过，会令我有百感生。不是啊，他以前真的很厉害的。以前真的吗？一个打牙哥，打牙的飞机有他份。阿爸你见点了吧？阿爸你见点了吧？阿爸你见点了吧？阿爸你死了吧？你拍这么多戏的，你最喜欢跟谁演戏？我最喜欢跟周星驰啊。跟周星驰？对啊。好玩？好玩，非常好玩，非常好玩。对，我不知道，我每一次见到他都想笑。他是你的开心果。对对对，我还是怀念跟周星驰的那种无厘头的那个喜剧，因为那种喜剧是我们从小就喜欢的东西。如果在荧幕前面，他真的是我的偶像。好坦白，可以讲以往。而家将来我都是他影迷嚟，我非常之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我希望我以后未来真的有机会好好的跟他拍一部戏，真正了解他一下。对，哇，好嘢喎，系好巧喎。皇家警察听见了没有？全都坐下！我是卧底的警察，不是瘪三。出卖朋友、自甘堕落，就是我这种人。你们听清楚了没有？你现在知道我为什么不能告诉你了。那你为什么要说呢？因为我不想失去你。啊，就是，我就想在这个时候说出我人生中想说的这句话。对，你有这个感觉吗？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